欧洲吃瘪，俄罗斯受屈，中国力挺联合国调查北溪管道被炸，可谓一石多鸟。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俄罗斯向德国和欧洲输送能源的大动脉北溪天然气管线的新管道刚刚建成，就被美国强硬叫停。俄乌冲突爆发后不久，2条北溪天然气管线就被人为炸毁。这件事已经过去很久了。就在外界认为这次袭击将会成为永久谜案之际，美国的2位记者先后曝光幕后真相。袭击北溪管道是由拜登政府下令，美国军队和挪威政府配合实施的，这是一场非常疯狂的、毫无底线的国家恐怖主义行为。当然，到目前为止，白宫对这些指责都给予了否认。比较有意思的是，整个西方媒体，包括欧洲媒体，都对北溪管道被炸毁事件的真相不感兴趣。按照谁受益、谁最有动机的方式来推断，北溪管道的直接受损者主要是德国和俄罗斯。但是拥有炸毁北溪管道动机的国家还真的有点多，我们可以逐步的盘点一下。其一是美国政府所为，这与当前2位美国记者的指控相符。美国想让欧洲彻底摆脱对俄罗斯的能源依赖，还不能仅仅靠乌克兰战争，而直接把北溪管道炸毁，让欧洲得不到一口俄罗斯的天然气，那么他们就只能向美国等能源国家购买。毫无疑问，美国政府是北溪管道被毁的直接受益者。第二，美国的一些能源巨头在美军的支持下偷偷完成了此次恐怖袭击，这种可能性被认为是最高的，因为拜登政府直接下令采取类似的行动比较丢人，一旦被公开后，在全世界面前不大好交差。那么由一些美国国内的雇佣军组织或者是私人安保集团去实施爆破，然后由美国的能源巨头花钱买单，就显得非常合理了。第三，就是一些欧洲的受益国了，包括挪威、波兰、乌克兰等等。不过就技术水平而言，就算这些国家有此意愿，通过北溪管道被炸获得好处，但他们缺少炸毁北溪管道的能力。当然还有一个办法，那就是这些国家与美国军队进行秘密协作，配合完成爆破任务。第4种说法认为，北溪管道是被俄罗斯自己炸毁的，然后嫁祸于人。这听起来非常不可思议。目前持这种观点的人是基于2点理由：一是既然俄罗斯笃定北溪管道在未来很长一段时间内不会被启用，那么如果不炸毁的话，就要付出巨额的维持成本，可以说不太划算。第二理由认为，如果俄罗斯主动炸毁北溪管道，就可以把欧洲的怒火引向美国，因为毕竟美国是最大的受益者，这也是普京的离间之计。但是这套逻辑里面仍然有许多不合理之处，比如相比于建设费用，维持北溪管道内的气压成本并不高，而且俄罗斯并没有完全放弃成为欧洲能源供应国的希望，这么玩等于是自毁前程。现在最关键的是如何能够调查北溪管道被炸事件的真相。尽管俄罗斯是受损国之一，但它已被欧洲国家的调查机构排除在外。基于俄罗斯与整个西方国家的敌对关系，如果由欧洲国家组织调查，那么他们明知道是美国所为，也只能选择吃瘪。俄罗斯受了很大委屈，所以发出了要求联合国作为北溪管道调查组织方的草案。然而令人奇怪的是，这一调查北溪管道被毁的草案却在联合国表决时被无限期推迟。背后作祟的当然是美国，美国人给出的理由也很奇葩。俄罗斯滥用其作为安理会成员国的地位，在会议平台上散布阴谋论，公然企图分散各方对俄乌冲突爆发1周年的注意力，而且由联合国出面调查是在浪费有限的资源。联合国方面则表示，联合国无法核实或确认与该事件有关的任何指控，我们等待正在进行中的国家调查取证的结果。俄罗斯因为俄乌冲突在世界范围内被严重孤立，所以俄罗斯提出的这个议案虽然得到了中国的力挺，但仍遭到了西方国家的抵制。在联合国这个大舞台上，西方国家抱团的现象是比较明显的。
所以俄罗斯不是不想调查，而是真的办不到。中国作为北溪管道事件的非涉事方，现在站出来力挺调查事件真相，可以说是一石多鸟。一是帮着俄罗斯说话，但是又不会让欧洲国家感到特别反感，因为欧洲也是该管道被炸的受害方，没理由反对。二是帮着欧洲国家查找真相，特别是对于德国而言，需要公平正义。三是谁阻止调查，就说明谁心里害怕，这一点大家都明白。四是如果中国力挺调查北溪管道被炸事件，就可以极大的耗费美国在联合国的外交资源。从中美战略竞争的态势而言，只要美国感到尴尬和痛苦，对中国就是有利的。总体而言，中国对北溪管道被炸事件如此上心，非常高明。为了国际社会的公平和正义，为了震慑和揪出那个幕后黑手，为让反对调查的美国和其他配合美国行动的嫌疑国感到心惊胆战，美国不配合调查，不愿意自证清白，还在阻止调查，已经很能说明问题了。北溪管道事件真的能够调查出真相吗？也许很难，甚至可能永远是个谜案。如果世界上一个超级大国玩国家恐怖主义，要想拿到实锤的证据，可能没那么容易。这场较量的本质已经变成了一场舆论战。只要拜登政府慌了，那就说明中国又干对了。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